想要安排东京的行程，但是还没有 idea 吗？那就跟着醉旅宿来一趟东京近郊3天2夜的深度之旅吧。我们这次来到米泽市，在这个游客相对较少的地方，参观历史悠久的神社，品尝在地食材的美味，感受浓浓的日本风情外，当然少不了温泉和滑雪的行程啦。赶快收藏这支影片，还有不要忘记订阅醉旅宿，参考我们的影片安排出属于自己的东京近郊行程吧。前往东北新干线的入口啦，那这边的话就是可以直达，然后也不用换车，就可以直接到达米泽车站。那我们就出发吧。照着车站的指示，就可以轻松到达乘车位置。然后我觉得这一次很特别是，它是2张票嘛，那我们刷第一次是只要刷乘车券，然后再进第二个路口的时候是要乘车券加特急券，就一起放进去就可以顺利进站了。那我们就上去月台等车吧。从东京前往米泽市，车厢外都有清楚标示车号与位置。2个小时的车程，可以慢慢欣赏窗外渐渐转白的美景。其实很快耶，就是坐车，然后看看雪景，一下就到了。那我们就出发这次3天2夜的行程吧。走了，去租车。从新干线车站出来，大概步行1到2分钟，周围其实就有非常多租车公司。那我们这次是租 Onyx， 但是其实你看像后面也会有 Toyota 啊，或者是Nissan，就是租车公司到处都有。租好车后，准备出发这次的旅程。放眼望去，一整片的银白。这里是米泽市的松甲公园，门口就看到高高耸立的鸟居，跨越了鸟居，也象征能保佑平安。接着继续往里面走，可以看到上山神社，这里奉祭着战国时代的地方大名，为后代子孙祈求胜利和家族的繁荣。公园境内其实除了主要的上山神社以外，它还有分布像这个春日神社，还有我们一开始拍到红色鸟居的。可能观光客很少，然后当地人也不多，所以它每一个神社走起来都是一个很安静，然后整个氛围感是很好的。只有待在这边可能1到2个小时吧，可是给我的感觉是米泽是非常非常适合大家来赏雪。我旁边的积雪都是这么深，都大概到我的腰左右，那其他地方甚至到我的胸口。光这个小小的景点，因为雪很多的关系，所以我觉得就已经可以拍出非常多非常棒可以让你发 Instagram 的美照。目前为止我是非常喜欢的，那我们再继续看还有什么好吃好玩的吧。欣赏完公园雪白的景色，来附近的餐厅饱餐一顿吧。来到米泽，当然要吃米泽牛啦。这间是当地历史最悠久的名店，创业至今有100年的历史。不多说了，赶快和山边来大饱口福。喂，好棒哦，我们有自己的一个合适。我先预约啦。最好牛排好像有点太贵了，菲力要15000。好贵哦，怎么贵？记得来米泽的话，千万别错过品尝道地的米泽牛。接着我们来到有着1000多年历史的替野名艺馆，馆内展示着许多木工艺品，替野一刀雕，传承着米泽千年来的民俗工艺。这个地方呢，就是它是可以体验像这样子的，就是他们米泽的传统工艺木雕。那这个体验的话，就是在这个民俗馆里面。羽の部分になります。他现在说呢，我就是可以直接开始画上面的羽毛。基本上他好像都会先帮我们准备好一个形状，不会让你画得太丑。体验课程约60分钟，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木雕造型，老师也会慢慢的细心讲解。
他现在叫我画两边对称的眼睛，然后跟他的眼眶，就像他画的那样。哎，好像还不错。即使不会日文，跟着老师的带领，专心的绘制，一步一步就完成啦。老师画的，这是我画的。那这个做完以后呢，稍微让它的墨比较干以后，它就可以收进盒子里。这个丑丑的角是不简化的，给大家看一下。觉得画这个其实有比我想象中有趣，是很新奇的体验。就看起来好像很简单，但其实那个墨笔的控制超级困难的。から始まって、はい。100年という歴史の中で、お高ぼっぱなんかも作られた。ああ、なるほど。啊，所以其实一开始是那个木头花。因为他们这边是雪多，然后就是在雪上作业的时候，就是顺手做了一个这样的工艺品，这样。临走前，老师还现场雕刻出迷你的老鹰宝宝送我们，小小一只，超可爱的。如果对体验传统工艺有兴趣，这个地方值得来访一回。在米泽第一天的行程结束了，今天得早点回饭店休息，因为明天就要滑雪啦。早晨起来，先吃一顿丰盛的早餐，准备好体力和精神，接着开车往雪场前进。米泽滑雪场是当地有名的滑雪圣地，有多条不同难度的滑雪道，这里也有提供滑雪教学课程。如果对日文有把握的话，这里的教练费用超级便宜的。学好基本动作，我们搭上缆车，正式开始滑雪啦！在教练的带领下，我们渐渐地掌握 ski 的要领，享受着风吹和速度的刺激。教练也是运镜高手，帮我们拍下第一次滑 ski 的美妙英姿。天的 snowboard 好像比较难上手一点，我觉得可以滑 ski 耶。对，就是因为我们才一个半小时，然后请教练教，我觉得语言好像不会是太大的问题，因为你就学他的动作就好。对，因为他其实看你动作不对，他都会就是匕首告诉你，然后而且你来这边就是滑个一两天，当做是一个体验，你也可以很快可以享受滑行的快感，然后教练也都会带你去就是很高的地方，然后带你看看风景，然后再慢慢的引导你滑下来，甚至我觉得比 snowboard 也安全很多。对，像我们这样滑了一个半小时，你完全没有跌倒哦。对，就是如果你很怕滑雪会一直摔倒，根本没有办法滑得起来，我觉得可以学 ski， 然后来这边找教练。好恐怖啊！不然很好玩。在雪上消耗了不少体力，中午休息一下，赶快去雪场的食堂补充能量吧。我们辛苦滑完一个上午以后，现在来吃他们这边的食堂。食堂内提供了日本家常的餐点，从拉面、乌龙面到炸猪排饭都有，选择相当多样。总而言之，我觉得米泽啊，加上这个滑雪场的优势，超级适合冬天来排一个三天两夜或者四天三夜的行程。刚好。那我们就滑完雪到饭店了，我们先去 check in 吧。今天入住的是汤渡酱味安山川，是一间有着百年历史的温泉旅馆。大厅也有山形县的伴手礼可以逛逛。你看，有日本天皇来住过，这是昭和的金上天皇。一般的房间是客房是303这种数字，然后这是我们的房间门。我没有住过这种温泉饭店呢。すみません。很漂亮啊！哇，我觉得这房间好特别哦。哇，哎，其实这里的积雪真的是特别厚，如果要赏雪景，我觉得米泽真的是非常适合。盥洗备品相当齐全，馆内还有独立的小客厅。它还很贴心，是有做这个，你看，
卧室跟客厅的区隔。拜拜。这样的话，就是即使有的人可能还不想睡觉，或者是怎么样的时候，他至少是有一个空间可以区分的。稍作休息后，接着来逛逛这里的温泉街吧。我们现在呢，就是在小野川温泉街，然后这边其实离米泽市区很近，大概是只有10到15分钟的距离。你可以沿着这个街道，然后按照这个小小的手绘地图去，我觉得这样子的旅行也是非常特别，因为在一个陌生学国，然后可以有一个探索的感觉，是非常棒。我们再去看看还有什么惊喜吧，走。循着温泉街地图，我们来到了附近的饮泉所，据说喝下含有天然镭元素的温泉水，有美容与保健肠胃的功效哦。喝了吗？然后嘞？对不起。对，我好像有点不太能接受这个味道，不然不剪喝喝看好了。我觉得还可以啊，就是有点像水煮蛋的水，水煮蛋煮完的那个味道。以美人之汤闻名的小野川温泉，除了用喝的外，也可以泡泡在温泉街上的足汤。感觉脚会煮熟哎。泡着温柔的温泉水，感受温泉街悠闲的氛围。街上也有许多特色小点，这间佐藤豆腐屋是间豆乳冰淇淋店，独家的豆腐霜冰淇淋是店家用豆浆和鲜奶特制而成。好好吃哦，超级无敌豆乳的，然后很香，很好吃。它用冰淇淋啊，整个豆香味非常非常浓。虽然是天气有点冷啊，可是是好吃，是值得的哦，而且也不贵。也可以在街上的杂货店购买生鸡蛋，体验用高温的温泉水慢煮温泉蛋。出ましたよね。嗨，就这样。我们拿到蛋了，然后他这边就说。他说可以煮大概12分钟，然后72度的水，然后用这根罐子穿过去就可以煮了。那我们来煮吧。然后不知道这温泉煮起来会是什么味道。等待15分钟，温泉蛋就完成啦。他们的这种红花蛋啊，吃进嘴巴里真的是那种散开的蛋香，加上那种很浓郁的膏体，这种温泉蛋就是只有在日本才吃得到。换上旅馆准备好的浴衣，到馆内的餐厅来享用经典的日式料理。晚餐是用当地的食材准备的套餐，还可以品尝到米泽牛和山形蔬菜等特产。觉得今天吃的食材还有口感，包括它就是米泽牛的食材，或者是其中一些凉菜的选用，还有口味的部分，它其实都做得非常的精致，还有菜单也很让你清楚到底是吃了什么样的食材，什么样的调味，然后包括它上菜的顺序啊，还有服务的细致程度，我觉得它是有把温泉旅馆住宿体验提高到一个层次的。那我们等一下泡完汤，然后明天吃完早餐，再跟大家分享一次完整的住宿体验吧。这里的早餐则是叫传统直朴的日式料理，比较特别的是有温泉煮的白粥可以选择。早餐跟晚餐他们用料我觉得是品质非常非常非常好之外，他们的温泉啊，就是就算是在那个大浴场里面也有放就是可以让你喝的温泉水，露天风吕它的温泉都是真的，你可以看到温泉花，品质非常好的温泉。然后冬天嘛，难免会想泡温泉，首选应该就是这边小野川温泉，然后一定要找一个像类似这样子品质比较好的温泉旅馆来享受一个度假氛围哦。在旅馆热情的道别后，接着我们前往今天的第一站，东光是位于米泽市的造酒历史博物馆，
拥有400年历史的酒窖，可以在此一览日本酒酿造的秘密。这边的话是东北最大的酿酒资料馆，然后历史也是相当久，还有 SK2 也在这边取景过。那因为这边水质非常好，然后加上山形的米特别好吃，所以酿出来的酒也特别好喝。那我们就进去看看吧，然后最后再带几支酒回饭店喝好了。拜拜。在馆内逛着，可以闻得到淡淡的木桶与酒香，穿梭在酿酒的古物工具中，赞叹日本传承百年的酿酒工艺。它这个酒厂它已经有大概400多年的历史，然后它的规模其实也是就是东北最大的酿酒资料馆。这个是小的酿酒桶，这个是大的6尺桶，超大一个。像山形县，特别是米泽这边，他们的米品质都非常非常好，酿出来的酒也是在日本数一数二好喝的日本酒。参观完日本酿酒历史后，接着来到附近的咖啡厅，吃个午餐休息一下吧。旅程即将结束，回程的路上到休息站来逛逛。我们进去看看有什么可以买。Michino Eki 不仅是休息站，也是一家伴手礼店，可以在这里选购山形县的土产、特产，以及许多精致的工艺品等等，在这也能索取到山形县各地区的观光手册。其实米泽相关的伴手礼就是有几个，一个就是山形县，因为米非常有名，所以就是会有很多这种米相关的伴手礼，然后还有另外就是米泽牛，还有一个他们这边很特别的就是这个，然后他们这边的话就是会用水梨跟樱桃做成各式各样的和果子，所以你在这边的话也可以买到非常多相关的伴手礼带回去。这几个记起来，请记起来好吗？看了这么多有的没的的伴手礼以后，我们会准备就是非常大一包的伴手礼惊喜包给大家，然后就大家自己猜猜看，我们不在影片里面说，但大家就自己猜猜看，我们会准备什么样的东西给大家吧。那如果就是有想要获得米泽伴手礼的话，就赶快去参加这一次影片的活动吧。好，就这样结束。这次东京近郊3天2夜之旅，感受到了米泽浓浓的历史风情、美丽的雪景，更重要的是吃了好多好多的美食。最后记得帮我们订阅分享醉旅宿，接下来我们还会推出米泽的美食攻略影片，更详尽的介绍这趟在米泽吃到的美味料理，千万不要错过。